up？ 旅行 Vlog， 我现在人在尖石乡的薰衣草森林。这个是薰衣草琉璃冰砖茶。今天的尖石薰衣草森林旅游影片已经结束啦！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记得追踪本专还有 IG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！拜拜 ，Thank you。哦，对了，今天的天气实在太棒了，假日记得要来走走。过年过节适合来这边看薰衣草，现在是薰衣草季哦。